哈利路亚，亲爱的弟兄姐妹与慕道朋友们平安。今天我们要分享的是《日夜流淌心中的甘泉》这本书中1月9日不要疑惑，总要信这篇灵粮。本篇背诵金句：约翰福音20章29节。耶稣对他说，你因看见了我才信，那没有看见就信的有福了。这是一个讲求证据的世界，什么事都要看证据才能相信，特别是法官判案，非有证据证明才能将人定罪。但神的逻辑跟世界大相径庭，对于表明他自己，他不讲证据，只讲信心。信主的人如果也要用世人的方法，凡事讲求证据，才要相信神讲的话，永远无法走到属灵的深处，永远看不到神。主耶稣复活以后，曾多次向门徒显现。有一次，耶稣显现的时候，12使徒中的多马刚好不在。当其他门徒跟多马说，我们看见主了，多马却回答他们，非看见耶稣手上的钉痕，并用指头探入那钉痕，又要用手探入耶稣的肋旁，才要相信耶稣复活了。过了8天，当耶稣再次跟门徒显现，此次多马也在当中。耶稣既照多马的要求，让他伸出指头来摸他的手，又让他伸出手来探入他的肋旁，并交代多马不要疑惑，总要信时，多马才相信耶稣真的复活。多么可惜的多马，跟从耶稣上山下海传扬福音3年，亲眼看过耶稣行过无数神迹，亲耳听过耶稣说过许多生命篇章，亲身感受耶稣与凡人不同的风范，到主耶稣都已复活显现了，依然不能相信主复活了。他这不信的心一定让神很伤心。当然，比起其他没看见就信的人，福气少了很多吧。今日我们的信仰是否也跟当年的多马一样，非要看到证据才信神讲的话呢？比如教会要盖会堂，非得看到事事皆顺，前面全无阻碍才信呢？面对庞大的建筑经费，就失去信心，也是非得看到神把经费筹足了才信呢？如果凡事都要求看见才要相信，那就不叫信心了。如果都已看见了，又怎么需要信心呢？我们的信仰是信心的信仰，不是看见的信仰。信仰最宝贵之处是信心，不是看见。神说，你因看见了我才信，那没有看见就信的有福了。要得到从主赏赐的至大福气，不是看见了才信，那已经来不及了，而是没有看见就信了。我们是没有看见就信的人吗？